台南市区从今天清晨就下起了大雨，仁德区的雨水宣泄不及，导致路面出现了小型瀑布哦。另外呢，安南区整个淹水的状况也是蛮严重的，截至傍晚五点钟为止，全台湾累积雨量前三名都是在台南，而其中在安南区降下了235.5毫米的雨量，民众也纷纷涌入了市长的脸书留言，希望能够停班停课。整条马路被湍急水势覆盖，甚至出现小型瀑布，我人会被冲走，水淹小腿肚，民众寸步难行，还差点滑倒。这个不要强行通过啊！实在好惊险，甚至还有骑士卡在半路，急需救援。受到西南风影响，台南市区十号清晨下起强降雨，其中仁德区的机场路疑似大排阻塞，导致路面出现小型瀑布，威胁到民众通行安全。另外，在安南区也有严重急淹水，都淹了。马路变水路，机车轮胎几乎看不见。别飙车！用路人冒险骑车，果然爱车泼沫在半路。你在休息吗啦？一直发不动，索性下来用钱的。而不止机车动不了，民众踩在水里更是步步艰辛。汽车通行，溅起巨大水花，成了另类水上乐园。据了解，周四凌晨到傍晚五点，全台累计雨量前三名都在台南，其中南区高达235.5毫米。面对强劲雨势，民众也纷纷灌爆市长脸书，表示雨势已经比台风天还要夸张，应该要停班停课了吧？对此，黄伟哲也回应，一切依标准判定。现在的雨量并没有达到这个停班停课的标准。黄伟哲也强调，灾害应变中心上午10点半已经提升为二级开设，尽管随时掌握状况，也期盼大雨别再下。记者黄富奇台南采访报道。